你以为我是不喜欢杜磊才不让你们俩接触的吗？他今天会出现在我手机里，明天就可能会出现在范总的手机里。到那个时候，怎么着？你要当着范总的面跟他解释吗？我我该说的我都已经说完了。你私底下愿意跟谁做朋友，那是你的私事，我管不着。出去吧。我。 还不走？我、哦、有个东西忘记给你了。你还想拿什么出来气我呀？你掏不到啊！啊。 别生气了嘛，我知道你是为我好，但你关心我能不能好好说呀？不要这么严肃，真是的。所以你现在是打算在公司里面直呼你上司的名字了吗？啊？对不起啊，袁总。出去。好的。去把沈星给我叫来。嗯。出去。嗯 你们仨干嘛呢？在等将军呢，他已经进去了大半个小时了，他不知道在里面干什么。我刚刚好像还听到从里面传出来的笑声。哎啊、乔总好。那个沈星，刚刚袁总叫你进去。哦。 那乔总，我们先走了。乔总，那我也回去了。嗯、万山为什么要在公司弄一间秘密休息室？半夜又为什么会有女生走出来？还有那个被霸凌的姑娘也很奇怪。 这么大的公司这样欺负一个人，又不是拍电影，怎么会就这么忍受呢？而且那个姑娘也不报警，似乎也默认了这个事情，这其中一定有什么问题。如果书本上解决不了的问题，就跟着感觉走。<coughs> 呀，缺神姑娘，这么巧啊！你是在等人吗？要不今晚咱们继续再战一场啊？哦，是你呀、啊！你上次还没输够啊？不过我今天没空陪你玩，我今天有点事。上次要不是你男朋友杀出来，我们肯定还能再切磋两把。我男朋友……哦，那我上次上。 汕头的表哥哦，汕头的表哥呀，那你们普通话说的其实蛮好的。<laughs> 你是在找人吗？哦、呃，那个，我我上次在这玩掉了一条手链，我来找找看。哎、嗯嗯，我那手链是我外婆托我表哥千里迢迢给我带过来的，对我们家族都很重要。嗨。 我拿我的卡刷给你，你进去找吗？可以吗？可以。哎，谢谢。啊。是。你进去找吧，哎啊、我还有堂课，我先走了。谢谢，拜拜。好，下一二三四五。 六七打八，好，起，发力，好，干净一点。来，三二三四五打六七八，四二三四五六七，OK，OK，等一下。 为什么要这样做？哟，这哪来的大婶啊？真是多管闲事儿！去，叫保安来把她轰出去。等等，大婶，嗯、我这个大婶是 MH 公司的分析师，现在在帮助万兴娱乐集团做申报 IPO 的工作。今天这个情况，如果我汇报上去，导致万兴娱乐上市失败，嗯、不知道你们会受到什么样的惩罚。 哎呀我，我们刚刚就是跟同学开玩笑呢，是吧？对呀、啊，对呀、啊。本来我也打算叫住他，不让他喝的。这不是您进来了吗？我就开玩笑。那我也跟你开个玩笑，好不好？哎